加州州長紐森星期一簽署 AB628法案，規定自出年1月1日起，全州房東需為租客提供正常運行嘅冰箱同埋爐灶，否則房屋將會被視為不適宜居住。該法案由州眾議員 Tina McKenna 提出，根據新規，租戶仍可喺房東同意前提下自帶冰箱。此外，部分類型嘅住房將唔受此法約束，包括無家可歸者嘅永久性住房、單人間同埋配備公共廚房嘅居住設施。據洛杉磯時報報導，洛杉磯同橙縣係全國大城市中配備冰箱嘅房源最少嘅地區。與此同時，代表房東權益嘅加州租賃住房協會卻反對該立法。協會主席 Adam Pearce 稱此舉喺運營成本飛漲嘅情況下，增加咗昂貴且不必要嘅強制性要求。天下衛視記者編輯報導。